看一下，找一下毒瘤吧。是，因为这一场有奥恩在自己的队伍里面，看是不是能够。拿枪的。在前两天，我印象中南枪是，诶，好像基本都赢了Team Liquid的那把，对，基本都赢了。对，对方是奥恩，他是南枪，然后南枪那把赢了。就这两天也是在入围赛，大家一直在讨论的版本答案嘛，其实主要在20分钟左右。如果在前期能够稳住对线的话，一旦来到20分钟，其实 MAD 除了自己的奥恩能吃一点伤害之外，其他的小脆皮都有点害怕对方一些消耗。是。来了老弟，上下的新装。前期的话还是更多的看好 SUP 一些，然后到了十分，应该是15分钟以后就开始全面看好 MAD 了。嗯。我是前期蛮看好 Mad Lions 的阵容，这个中下两线推线，莉莉亚又有比较多的入侵空间，嗯啊，这一上来这个抱团入侵的这个味儿就对就对。我先看看你怎么开野啊，在你 buff 擦一下视野，看看你的位置。玩莉莉亚一定要玩出 Dolphin 那种感觉，就是你在那打蛤蟆，然后我偷你的三郎，哎、就是。就不讲道理，比你快一步，就不讲道理。是，但你下一组野怪已经刷完了，对吧？而且能够浪费你的一些时间。但这边卡卡你可以看也是很心机，在对方的蓝 buff 后面已经是做了一个视野了。是，小雪花上来，这边应该是攒一下人品嘛，先空个技能，空多了后面自然就不空了。老概率学了，哎，也就是有些点亮的这个信息，其实 Supermassive 自己也知道。嗯。那南枪这边是拖尾打了呀，从上半区开始往下开了，这样的话 F6 还不会被散，成功的保卫了自己的 F6。 第一组主要确实 Malance 在自己下半区的一些入侵上不是稳赢的阵容，所以确实也不敢设计太多，把眼放好。那你可以看到卡靠这边的嗅觉有多么灵敏，他已经在对方的这个三郎入口放置了眼位，他很清楚知道你想干什么。是啊，黑暗收割，这也是最近这两天莉莉亚带的比较多的一个天赋符文，就一旦顺起来的话确实收益很高，对，但一旦逆风起来的话也没用，对，就拉的比较厉害。 这个英雄你不管带什么逆风都那样是吧，我觉得这个理解合理。是，哎呦，黑门洞在这边打得很凶，抢了二级之后上来就是一套。嗯，那这样的话卡靠也是侧位开始打，再度回到下半区，他这边是把下半区刷了之后再往回刷的那种打法，两边镜像打野了。嗯，一模一样，一勾勾到了再敲一头，但是反身被定在了原地，而后你看这就是细节不太到。其实我上次看过一个这个我忘了是哪个一个外国的职业选手说，泰坦打女坦一二级兑换的时候，你就勾他一声，你转头就跑，因为勾的那一下起跳的那一下导致他没有办法回身拍你，这波换血是稳赚的。来了，哎呦，上的、哎、这不还是被反到了呀， Shadow 这个味儿就对了呀，是硬反。所以你说为什么花生不把上半区清理完再往下走呢？谁就花生哦，不卡靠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看到莉莉亚想到了我亲爱的花生，他主要是想跟莉莉亚选择镜像的打野，这样的话野区对拼来说他也不会亏哦。但最终的问题还是这几线的线权导致卡靠在河道区的争抢上来说河道线他没什么话语权。嗯，单看一下这一波，而且真打起来了、这个位置被看到了，对，卡靠也不一定赢，可能要走了啊，但自己的中单先过来了，对，所以 MAD 这边也是选择放弃。那卡高这边还可以蛮舒服的，他这边打了这波回线直接往下走了，而且下路自己队友是有线权的，上来还凶你中单一套。诶，有一说一，最合理的应该现在跑到对方石头人来一击，睡到了直接强换一波，把自己的进化打了出来。嗯，那的也是为自己的一个猫付出了代价。是，这边还捡了个又是一个虚弱。卡高厉害就厉害的，他前期这种野区规划是真好，看一下、打一套Kaiser 这边也不虚，直接触发余震，但是确实前期的一个塞纳作战能力太弱了，南枪已经落位了。哦，这南枪其实这把思路打得还是蛮清晰的，看一下 Bluto 这边拉一下微星，但是自己的技能被逼出来了，是直接把双招全部打掉。是，但这波 Shadow 小发了一下，因为他刚应该是刷了一个一层的那个黑暗收割。嗯，看到了，那还不错，起码这些小小的尝试性的 gank 上是有些收获的，出误判了。嗯，我刚才看好像这个红方有人在自己的石头人拼了一下，大概意思就可能在这儿，对，我估计应该是误判了。确实，因为正常打野思路来说的话，控双核线，你明知道南枪区下的情况下，你还是要去找一下石头人，因为你很清楚对方这个打野的位置、刀数。哦，对，所以你能推断出是什么东西没刷。嘿嘿，只能说
打了个反思维。确实，这个就像我们之前给到那个资料一样，对于那个侠斗的一个预测啊，我印象中里面有这么一句，是最不可被预测的打野路线。玩套路出牌。对，就他的打野路线有自己的想法，他有自己的理解。哎呀，布鲁鲁这边血量被压得有点难受啊，赶紧把打野叫过来，打野带不来，这线推不了了。那南昌喜欢这样的局势呀，是好兄弟了。对，我来了。这波确实需要帮推，要不感觉这个左一这个血量会被塔下压着很久。对，要么就回家亏兵，是就总要选一。如果你不回的话，可能到六有斩杀的，合理，因为你没闪现的。想打到回城，但是格鲁鲁这边已经是站在塔后回城，而且位置拉的已经很远了。嗯，那黑门诺这边蓝量也不是很够，这波兵线也只能慢推了。其实左一这波回城的时机是非常不错的，是已经在往下拼了。下路上来的话，上半区什么野外都还没有刷。反而是卡靠在这个野区又是一波三狼，不好的是这个时候虾斗的野区已经刷新了，嗯，他刚刚是早到了一会儿。这一把的话，双方打野的一个补刀差倒是没有拉开，咬得比较紧。其实虾斗可以考虑第二个 F6 了，你没发现吗？哦，对方的第二个 F6 吗？对，这第二个 F6 快刷了，然后卢仙回来又补好装备，而且多吃了一波兵线，导致有经济上的优势。是，那卡靠这边就经验是真老道啊，就他知道你在想什么，所以我提前能拿更值钱的东西来跟你做一个互换。而且他这波就是逼你去自己的红区来做事情，是，然后换这条火龙，而且刷野上来说其实亏不了太多，因为中路的线补给了一波。对，而且你可以看这一波，就是如果他这波不回的话，其实在对方的 F6 处也是点亮自己草丛的一个视野了的。嗯，所以哪怕对方真的去反击野，他也有更多的选择。哦，这边带着点燃过来想拉一炮啊，但是没有打到人。那目前看下来的话，黑门诺的这个卢轩也没有说取得太好的一个效果吧。嗯，但现在装备上领先蛮大的，这波要在红区打架的话，嗯，看起来 MAD 不弱的。嗯， Supermaster 可能得放卡靠直接落过来，是有大招的。其实看一下这波穷途末路，直接是二段刮到以后，慎选择开大，卢轩硬顶上来想强杀，但是落地的一瞬间剑阵开起来，哎，有石头人挡着呢，是闪现再过来跟一发 first blood 到手，奥文选择开大瞄准慎，慎没有大招，没有闪现卡到这个墙角，但是波鲁鲁支援过来了，把石头人抢了。欧瑞们选择后撤，闪现捡闪现，还想再追吗？欧瑞们卡在前面后，让左一没有太多发挥的空间，而虾斗已经拉开到了一个比较安全的位置，闪现再来，奥瑞们被追着 A， 下一个气泡什么时候啊？好了，这边打出来有风扬岩隙可以顶掉，后续嘲讽没跟上。哦呦，这一波奥文操作好细腻啊！但这波感觉就 Madlands 就是一直以来在入围赛出现的问题，就是当你的中野去入侵的时候，这奥文还要再补线啊，嗯，就是他没有第一时间到位。对，就我觉得要么你既然已经决定进场了，你就要想好打三 v 三以后直接把奥文叫过来，是亏点线也要来。这个时候你看这段时间奥文在那边跟慎对，否则要么现在你就黏着慎不让他开这个大招，对吧？对，那这奥文选择的就是既没有先动也没有打断慎，然后是导致了自己中单跟对方的打野做了一个互换嘛。换的最后结果其实还是 Madlands 稍微赚一点，毕竟拿了一血嘛。嗯，不管怎么样，感觉 Shadow 这个莉莉亚确实前期是有在想做事情，而且确实他也知道莉莉亚一定要反野。对，嗯，所以在自己下半区地图资源丢掉之后的话，也是多次尝试在对方的上半区找一些资源回来。是，那这波的话也是可以逮到一个空隙，把这个峡谷前锋给空掉。下路的话，自己的赛量是被给吓退了，因为南昌已经来了。打峡谷先锋懂了，下半区没有人的，南昌过来和烟雾弹卡一下视野，穷途末路的二段直接打到了 AD 的身上，反手的一个无尽厮守，配合上大招是直接秒掉了南昌。闪现的一发 Slow Flower 卡在这个位置，走也不是，不走也不是，算了，闪现不交了。是，如果交闪的话，最后人头其实最多也就最坏的、最好的情况也是让日女给拿下来。是，而且奥恩这个 TP 也隔绝到了 EZ 进场的位置，那这样的话一来二去，反而是让虾斗在上路爽发一波，下路还拿到了双杀。对的，前面心心念念的一个红 buff 也是再次到手。刚刚这一波，我其实就会觉得卡靠过来打得太勉强了。嗯，他直接走上来，而且那时候日女是带着点燃的，其实日女一点都没有犹豫，直接把点燃就放了，就导致南昌第一时间已经没有状态来继续做一个作战。而且这波上半区已经被反烂的情况下，卡靠回来以后基本没野怪，莉莉亚全区都在，他一波刷完了以后，这个等级差就要拉开了。是，他这边的话，就对于卡靠而言，上半区我觉得他好在就是虾子没那么贪，因为虾子只把红反了他就走了。嗯，其实他如果狠一点的话，是可以再反一组 F6再拉开的，但这对于卡靠而言可能就是不幸中的万幸了。虽然丢了一个 buff， 但自己上半区起码还有两片野区在。
看一下这边海克伞过来做一下视野，把布鲁鲁吓退了。这边手里是有闪现的，圣枪犀利开起来，走位再躲一个睡眠气泡，把治疗逼了出来。嗯，这波尝试性的一个gank的效果也还不错，毕竟是把对方的一些召唤师精灵给逼出来了。叫上辅助过来直接推，手里是打野在侧翼，手里是有峡谷先锋的，其实这一波峡谷可以放了。哎，但是奥恩在侧翼被凶一波，但卡高接着打，哦哟，直接选择叫圣，而且羊这个位置可能不好走，睡眠气泡也留下来了，一技能往前面拉，但最后的话人头给谁？我真男人从不回头看爆炸。而且 Marlance 给出的答案是直接卖掉恩恩后来上路，想抓一波埋伏一下 Snowflower， 这个位置反应非常快，给墙一勾，赶紧拉开位置，但是 Shadow 已经来带着峡谷先锋来到下路养塞纳了。是这个经济如果给到塞纳的话，会让塞纳成长得更舒服更快一些， Ethereal 也没有办法处理这么大量的一个兵线啊。嗯，而且哦还是分掉，看一下这边 Kaiser 过来引导了，开始引导了，这 Ethereal 手里有进化有闪现，也没有往塔下走，他这波只是保护着自己的 ADC 把这个一塔给拿下来，是应该点不掉了。嗯，但是离拆掉也差不多了，是这就是典型的打野出优势以后把自己的优势辐射给队友，他这波其实如果自私一点，就是应该把自己的全半区刷完以后跟男枪拉开等级差和装备差，但是这波他选择全半区一个都不刷，刷完两组一组野怪以后直接奔上路就把塞纳养肥，是合理啊。这个时候其实是打野最气的，你就不能早点过来把这野怪拿了吗？是，对不对？然后自己能节省一点时间，很舒服，一个透体圣光直接拿掉蓝棒。对，但是卡靠的控龙节奏一直是很稳定的，而且卡靠现在很明白这个男枪的玩法，一刷起来就对了。刷起来、嗯，其实你看前面自己野区是落后了，但刚刚莉莉亚在他打龙的时候，莉莉亚才八级，所以其实莉莉亚做事的时候我在刷野，是吧？回合制游戏就是这样，你一波我一波。嗯，莉莉亚又来了，快乐的小鹿已经往前走，虽然被视野发现了，但这波反野几乎没有压力。这么看的话，莉莉亚其实挺烦土龙的，你发现没？哦，地形。对，就是他会改变 F 六的地形以后，莉莉亚进来有点危险。是，对，这样想一下，他确实也挺烦土龙。土龙的地形应该说是。对，嗯，他可能更喜欢风龙一点，跑得更快嘛。是。看一下这一波。火龙也还行，他会把地形打开。哎、嗯。对吧，是。哎，欧瑞本这个位置很危险，看一下塞纳在侧翼，有两个闪现的，直接选择往上走、嗯。但兵线太深了，兵线太深了，所以没往那边走。感觉是有意识到。对，就 Massive 也很奇怪啊，这个圣在上，不过这一波也是，你看这个兵线在圣的二塔前，对，这奥恩也没地方去。是，看一下这奥恩有多么有耐心啊，已经在草丛里面蹲了很久很久了。是。这边再慢慢的把这些队友叫过来吗？上帝视角来看 ，SUP 应该是感觉到了，是啊、否则不会走这个路径。嗯，看一下这边叫过来直接要打了吗？双方手里是，哦哟，直接过来指的，大招也定住了，但是卡高这边直接大招往后拉了一下，莉莉亚这时候过来给一，但丁神没有叫大，哦，那羊在下面是羊过了，没有羊到一个太好的效果，但是 NTP 赶过来之后，好像没有后续了。嗯 ，Madlands 这段时间打出了运营啊。要拉扯你，你过来交技能了我就算了，哎啊、这样的话自己 就反而是 Supermaster 有贼亏，是莽夫开始用脑子了流氓不可怕，就怕流氓有文化、啊、这边开始动脑子讲文化的一些打法了，就打得很理智在这段时间、嗯、也不纯莽嘛，毕竟其实 MAD 这阵容你说往中后去打的话，双射手是有保证后期强度的。是，哎、看一下这波羊到底是怎么过的啊？羊过了、嗯，就是想单纯的羊一个 Ethereal， 其实他也没有想干嘛。感觉这大招教的挺没道理的，就告诉队友，算了，我在，算了，算了，别打。哦，就是故意养了一个很差，他就故意给一个很差的大招。他在第五层，对，要不然如果给的很好了，反而队友要上了，嗯，然后自己又跟不上。那确实这段时间 Madlands 是有运营的资本的，因为在前期靠着莉莉亚和这个线权的优势下，已经滚起了将近3000多块钱的雪球。嗯，14分钟，这个经济其实领先的还是比较夸张的。但这个经济的话不足以说让 MAD 现在已经一锤定音，所以后续的话还得再找更多的一些机会。嗯，而且对于 Supermassive 而言最爽的就是说两条小龙在手，所以现在 MAD 其实在中期想要逼迫对方来打团的一个想法可能没办法成功。是，就 Supermassive 现在是有拖的资本的。嗯，觉得好的一点就是因为 Madlands 两线的压力给的很足， EZ 的装备跟左一装备起的都很慢、哎、甚至左一补起了护臂的情况下，这段时间
SUP 想要的叫双 poke 的那段 timing 可能要稍微晚一些，对，来得更晚、更晚嘛。来了，直接叫两个夫妇来中路把兵线一清。峡谷先锋第二条 MAD 这边已经在动了，如果峡谷先锋两条都让 MAD 这样成功的拿到手里的话，其实 SUP 非常难受，因为双 poke 要的是什么，要的就是视野，他这样视野做不出去，而且自己的防御塔接连被对方拔掉的话，在接下来他们的野区视野会丢失特别严重。是，我今天终于看到一个不出魔宗的卢锡安了啊，这味儿有点对，对对对，但很明白自己就不是一个打后期的阵容。看一下，直接选择上来打太阳耀斑挂了下来 ，Snowflower 一 Q， 但是闪现过来后定住，而且大招远处直接打走了波露露。Snowflower 这个血量闪现过来的 Human Noise 被带走，但是左翼在远处的一发飞行是换掉了。Human Noise 卡的这个 Echo 还要继续再打，奥恩在旁边虎视眈眈，是要睡了。这边睡到之后的话，伊泽瑞来自己做一个掩护 ，Kaz 一个人上来把所有控制都拉满，最后是由塞纳拿下胜的一个人头。哎呦，双方又换了一波人头，但这个人头换下来 ，Supermassive 又亏了呀。是，这个这两天我在整理资料的时候，我的一个同事啊叫鹏鹏，哎，发了我一份他做的这个资料，然后他当时评价到说 ，Kaiser 是他认为的 LCS 的算是 LEC 啊 ，LEC 的，先看一下这波吧，有点危险啊，一个 Q 技能差一点点 ，W 的护盾稍微回复了一些。飞星再拉过来，两个兄弟帮挡，这时候就恨没有卢登，你知道吗？有卢登弹那一下，说不定能弹死。然后当时鹏鹏说到说，凯泽算是 LEC 的这个辅助的头把交椅。然后当时我看了以后就冷笑一下，就这。然后来现在这场看一下，确实他这个女坦玩的有点东西。嗯，开团很果断。我还以为你会回一句，不会真以为自己有游戏理解吧？以你平时说话风格，应该是这样回复才对。那确实这把看起来凯泽的这个女坦在优势的时候 ，My Life 这个风格一出来确实厉害。但是 Team 排龙 SUP 再次坐住了位置 ，MAD 肯定不可能放呀。但奥恩手里没有大招，这一波可能是 Super Massive 的一个机会。这边直接顶着往前打，哇，这奥恩血量下的太快了吧！但史努夫拉的血量也比较低，闪现往后一拉开了，双方都有一个前排血量拉低了。那这一波后续大家怎么做处理呢？如果卡着不打 Super Massive， 反而可以靠双 C 不停的做一个 poke。但是塞纳的回复量现在这个阶段也非常可观，是泰坦选择直接回家，那这一波 Mad Lads。应该是要选择正面开了，打速度不快，看一下泰坦的来的速度，但看这个走位，对 SUP 已经选择放了，这时候放了稳妥一点，明智，是因为你看一下装备方面，左一现在两个散件以后基本没有什么太多的作战力，而且双 poke 体系现在已经开始逐渐成型的时候，没必要急于这一时、哎、这波技能都用掉了，这波圣是有聚酒的哦，只要 E 住了感觉是非常有机会杀的，但是现在 E 的距离稍微有一点远，哎呦，卢轩他走远了，你们两个注定没有缘，对，一个向左一个向右了，上演了一波韩剧、哎、那这样的话圣的位置暴露出来之后，卢轩就没什么危险了，哎呦，这反应很快，剑盾直接把两下平 A 给隔挡住了。现在我觉得对于 SUP 而言放吧，这几条龙放完之后也是前面拖说到的，他们拖的一个资本嘛，嗯，慢慢往后发育，现在给到了本场比赛的一个所有人的经济情况呀、啊，哎呦，红绿灯了已经，是，哎，看有点危险，走位没有躲掉勾，泰坦直接甩大 ，EZ 远处的一发大招闪现过来后 ，W 再借助一段位移，但是卡靠快速的拔枪，直接是收掉人头，是卡靠这边也是知道这波必杀了，他第一时间都直接没有起大招，是，那这波。袍子又把这个优势给送出去了，闪现直接躲钩子不就完了吗？可能觉得自己移速快想走位吧，但没想到泰坦可能就是判定有点太宽了，是泰坦的钩这个距离想走位躲其实蛮难的，嗯，要看对面配不配合，也是啊、嗯、看一下来掩护一下，啪，刚刚那个兄得直接从背后出来，卢轩直接聚酒的卢轩真啊，不是聚酒的这个肾伤害真的是怪高，巨高，巨高，艺术感觉甚至都要秒脆皮的那种伤害。是，但好在是卢轩手里有进化，其实刚刚他哪怕出来打的话，卢轩有一定操作的资本，但想杀肾是肯定没机会的。下路防御塔也是让 MAD 如愿的拿掉了，现在防御塔的领先上已经来到三座了，那 Supermassive 这边。就像前面提到一样，还在等吧，二十分钟左右，一泽尔两件套成型，然后看这边左翼能不能掏出一件成装，不然的话这伤害还是有点欠缺了。是，主要他还要补卢登，这卢登最尴尬的就是当你经济不是很好的时候，要捏半天，而且两个小件贵不说，它合成费也贵，对。
要在那段时间你手里的钱其实等于就是无效化经济，是对吧，没办法转化为战斗力。不过这个就像我们很多人在攒钱一样，你慢慢的攒总归是有提升的那一天。看一下啊，听懂掌声。哎，没，你别管我呀，这个就你直接拉走就可以了，摁再点一下。现阶段经济一直被 SUP 摇得蛮死的，而且慢慢的已经是来到了自己想要的时间，炉灯再加 EZ 的两件套磨切成型，这段时间 SUP 终于是有了这个正面叫板的资格。嗯，真鱼，终于。嗯，那现在的话就是看、哎、这补刀让你补的太有水准了，是但凡说实话但凡有一个失误都可能补到了。看一下这个位置开着上来、哎、我想打一个有点难受的一个过来后，发现四个人已经甩大招甩到了正面战场，开着没有倒，反而是卢锡安在侧翼的伤害直接拉满，而被卖掉的 Snow Flower 一阳撞死。嗯，含恨倒下，但这边的话想要快速的把兵线给处理掉，哇、哦、但这些上来这两家伤害有点高的，直接把圣给打跑的，但侧翼的给塞纳怎么就迷路了嘞，最终的话是让左翼拿下了这个人头，是那自己也是阵亡一个 ADC 的情况下 MAD 上面的一个进攻也要就此作罢、嗯、反而是 Supermax 后续好想打麻过来，飞行先打一炮，睡眠气泡是哦，有风向延袭是过来以后甚直接给大，想正面再追 Armored 落地以后有一定加速直接嘲讽住这波 Malance。本来接的团是很好的 ，SUP 第一时间是没有想清楚自己双 poke 阵容贴连打是一定打不过的，对，得先 poke。但是万万没有想到，塞纳在侧翼被 EZ 跟左翼找到了机会，是。而后续奥恩的倒地，完全是这个塞纳倒地以后的连锁反响吧。嗯嗯。虽然他第一时间有风向延袭，已经是规避掉或者隔挡掉了对方睡眠气泡的一个控制，但圣赶来之后你就没有任何办法。你看第一波双方扭打在一起，这个时候卡靠其全都是没有输出的，一直被控制。然后在对方教养的情况下只能快速拔枪逃走，而侧翼的一个塞纳可能是想给左翼展示一下自己 LV 的新皮肤吗，就很贵，然后让左翼这边逮到之后一通暴打、啊、抱歉是男枪跟左翼抓到了。嗯，我在想这 EZ 怎么来这么快但确实我觉得 SUP 上一波团战开起来的一瞬间没有想明白自己双 poke 阵容莽进脸上打一波是绝对不好的，是但这波小龙坑的一个交战先手打一下消耗，这边的话莉莉亚低声大招控的还不错，留到了这个圣圣再度被原地拔弹被秒掉了。卢锡安开启自己的圣枪洗礼，虽然全空但是逼退了 Super Magic 的位置，而反而这条土龙 MAD 先落位置还倒一个圣30秒才复活的情况下感觉没有争抢的资本了、嗯、而且圣是没有团，对，而且圣是没有大招的，对，就都是直接这样开起来的，没有给 SUP 太多的 poke 机会，是这也就是 MAD 打得很果断的地方。哎，卡靠来了，利用自己丰富的经验，在自己场上没有主动权的情况下尽可能的去挽回一下自己场上的一些损失吧。那这条龙的话 MAD 其实也是让自己的莉莉亚单独 solo 掉，而其他人的话是低层去看一下大龙区的一些视野，嗯，不要给对方任何偷龙的一个机会。男枪这个位置反而尴尬了呀， TP 亮起来以后这波可能想打男枪，第一时间被找到 Human Noise 直接是过墙以后，但是反而塞纳被留在了后方以后直接被秒掉，卡靠拉开了正面战场的位置找到了一定输出空间，这波 Madlands 可能要向后撤退，远处的一把飞行直接拉残了，哦呦差一点点，终极爆弹的尾焰差点烫死人，但是一飞这个来了，哇、哦、他有预警啊、嗯、他有预警的，先手往前面挪动了一下位置， TP 要开大龙，而且正面的话 TP 直接回来，双 TP 单 TP 直接亮起以后想看一下能不能挽救一下这条龙。 Shadow 在上面有闪现的、是有抢龙的资本的，第一时间遇到了两个人 Q 想开，看一下视野是一直全开的， Shadow 这个位置被撞起来，泰坦先到闪现下墙以后更加抢到 了，这一波全部被卡在龙坑的位置上， SUP 没有办法大招再发睡到了两个人，但是左翼在最后这一炮拉死了 Shadow。 是的，可是 Shadow 已经完成他光荣的任务把大龙给抢了下来，我这一波 SUP 说实话大龙打得有点慢，而且打得后续有点勉强，自己状态极差的情况下，当奥恩已经走到自己团队所有人中间，你没有任何办法去解决对方的一个控制，是而且 Shadow 在侧翼他有闪现落，就是奥恩一直提供视野嘛，所以 Shadow 其实也不急不缓的可以慢慢的闪现下来，奥恩顶进去以后没人打得了他，是和女塔以后现在这段时间这几个人被龙都喷得太惨了，而且他们的位置被迫的来到了龙的背刺的方向，对龙一旦开始背刺这个 AOE 伤害是非常可观的，是啊，这波唯一有点美中不足的就是奥恩并没有被
帮挡一下这个飞行。可能在那一刻的话，大家也低声急着想走嘛，也来不及反应。但我说实话，刚刚看到胜的那个操作的话，能够体现出 SUP 这边队内的一个地位。小蛙是就是那个卡靠他还有大将近一半的血量的情况下，那个胜大的给的是他，然后小雪花就被人殴死了。你再这么聊，我有点不敢跟你搭档。对不起，对不起，可能要换人了。我的。看一下，来到下半区抢到大龙 buff 以后 ，Madlands 开始了自己的进攻展开。第一时间把蓝 buff 区的视野先全部排空，不给任何后续的一个 TP 位置，以后选择压进正面的兵线。是，甚至时候在想兄弟们稳住，我偷塔养你们，但自己是一个双 poke 阵容啊，大龙掉给对方，说实话清不动兵，对，怎么防守对方对防御塔的一个推进啊。莉莉亚一技能开始找一下机会了，开始钓鱼了，加入大量的兵线已经在往高地上走了，这时候甚至没有大招的，所以他可能得找时间赶紧回来回防一下。看一下左翼在侧翼睡到的是一个奥恩，奥恩也不是很慌，有队友的一个掩护，自己也身强力壮，不怕的。炮车兵顶了上来，这波左翼飞行拉过来后，奥恩直接选择开大，正面的 Zenot 是吃到了一个 E 技能，侧面直接撞中了中野，但是想开正面的 EZ 一个 E 技能灵活的拉开，但是技能在一来二去的交换当中，下路的高地塔已经告破，而高地塔一破，门户大开的情况下 ，Madlands 选择直接进攻水晶。是左翼这边已经在竭尽全力的一个做一个 poke 了，留掉的是一个日女，但是没有太好的一个位置，或许也不选择开，再来打一炮，但打在奥恩身上不带疼的。而且塞纳持续的作战当中，这个奶量是真的足啊。是的，自己队友，但是看到黑门都是滑上来，直接想要杀卡靠，卡靠一能拉开，有队友的一个护盾的保护，倒是比较安全了。可是下路的水晶已经是被告破掉了。是拿到了自己想要的东西，有心满意足后退，黑门队的被精准弹幕刮到，但是血量不足以致死。再次被睡的风箱联系，好用。而且这边有一个超级回城，回家的时间也非常快，只有小鹿啊，莉莉亚一个人孤苦伶仃的在那边慢慢的回城。是，哇，刚刚他们诺的打得好果断啊，找到南墙的位置之后滑上去，直接就是一套，差点带走。对于 SUP 来说，现在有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你想听哪个？先说坏的吧。坏消息就是这场是个土龙魂，而且如果 Madlands 稳得住的话，是四土龙加持的奥恩，奥恩打不动。是，好消息呢？好消息是龙 buff 结束了，可以暂缓一口气，没啥问题啊。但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因为 Supermassive 这个阵容是一个 poke 阵容嘛，其实他在这几次的交火中，他我有看一下呢，这边卢锡安皇上又是打了一套，是，就他们得自己主动找一些消耗的机会再来打单，不然。对方这个阵容，这是 EQ 二连的，就4-0的左翼打了一个2-2-3的奥恩 ，EQ 二连，感觉大概打了500血都不使大劲儿啊！哎，这关要开，反正叫杨开大，所有人都被赶到了一个非常狭窄的路口，而且一直乱在自己被赶开了，血量很差。这边地神倒的是一个 Snow Flower， 在双方交火了一下，拿到一个人头 ，MAD 直接选择掉头打对方的中路高地。这时候 Supermassive 的所有人是没有办法来回防的，是这波团 SUP 像被赶羊一样的赶到了自己的一个非常尴尬的路口，是羊叫羊赶羊。那看一下后续这一波 Supermassive 怎么来打，找到了一个 Shadow， 就是你兄弟把我们这把优势前期给打走了，但 Shadow 后面有队友呀，那 Supermassive 也是很害怕，直接就拉开了。是，但是 MAD 回头打小龙去了，准备两路高地破完以后再控自己的听牌土龙。三条土龙，卡靠这刷野是真的很有研究，你看他这时候已经穿到对方野区了，但是这条小龙的话 SUP 也只能是放掉了。来了，没办法。哎，他还想蹲一个有缘人吗？想埋伏一下，他可能觉得这一波卢锡安要过来了吧。说实话他真打不过卢锡安，打不过对方这个这要是卢锡安来他就死了。他现在想看一下他能抓谁呢，莉莉亚他可以抓，这波他爆发也打不死莉莉亚，手里有秒表。来了来了来了，莉莉亚来了，来看一下，愿者上钩，来了，这就属于姜太公钓鱼直钩，得，哎呦，有胜来了，这波你怎么叫兄弟啊？叫秒表过来以后看一下，直接闪现过来，但是还是倒掉了。Snow Flower 再次支援过来，面对对方5个人，杀虽然是杀掉了，但是后续的后果可能是承受不了的。但是指导一个 Snow Flower 还行，是，而且自己辅助换打野还挺真直钩钓鱼，鱼饵都不放，就搁这硬战，是。不是他没想到对方的人会潜进水里来把这鱼给捞上来，
因为一开始我们可能考虑的就是只有南昌一个人的爆发，但没想到胜来了。是，但是家里也是门户大开呀，赶紧让胜回来处理一下兵线。但是上路的塔啊，应该是要被告破掉了，因为已经是空房了。这时候人力不足了，没办法，主要是清线速度太慢了，所以导致你其他兵线来不及处理完之后再来做一个防守。古露露看了一眼，算了，哥，远距离象征性的拉一下飞星吧，也不要飞开。反身准备去动这条大龙，两路的兵线压力啊，给到 SUP 以后，现在确实感觉兵线上的压力导致 SUP 视野做不出去。Poke 阵容没有视野加持，再加上奥恩顶在前方，现在 SUP 的正面压力会非常非常的大。是，而且打不消。哎呦，卡靠，刚刚是你钓鱼，反而是被对方打了一个先手。大招定下，盯住两人，看一下后续杨，杨也是跟上一个伊泽瑞尔，伊泽瑞尔在空中直接被他们的点掉了。赶来的一个圣的话，一技能也只是往后拉，但是日女黏着想要打控制吗？特意的一个布鲁鲁打了一下消，但是直接被人给赶走了。哇，这一波 Super Massive 的伊泽瑞尔反而是被击杀掉了。是，而且在左一没有什么状态选择回家的时候，正面的兵线已经全部压进第一个门牙，随之要告破了吗？几下直接点掉，选择想打一波，奥恩没有撞起来，反身一击来的圣开的还不错，霞斗这个位置再次被留住，但是圣枪洗礼的伤害是直接秒掉。哦，莉莉娅，而后续所有人全部被赶回了泉水以后，力量再次打出了一个非常爆炸的 AOE。第二场 Madlands 扳回一城。是的，也是给我们带来非常精彩的一场比赛。这就是莉莉娅的真正玩法吗？魅力，爱了，是。哇，加德这边也蛮男人的，上一把被压等级之后，在这一把拿出一个需要带节奏的英雄，带领团队在前期把优势掌握之后，是也是成功再拿下一局。合理。